接下来有请新郎亲吻新娘。傻子才会娶一个臭瘸子。你说什么？他是不会娶你的，因为他爱的是我。你们闺蜜抢婚呢？这女生好惨呐！我照顾你几个月已经够意思了，谁会娶一个残疾人啊？我大侄子娶。哪来的乞丐？看你这样，你侄子收破烂的吧？乞丐和瘸子还挺般配的。我大侄子可不是你们能惹的。口气挺大。行啊，明天我们在新敖酒店举办订婚宴，到时候你们可要记得来哟。我倒要看看他有多厉害。我们走吧。你穿成这样去哪儿了？我看下面有人办婚礼，就去蹭了个饭。大侄子，你的终身大事我帮你搞定了，明天新敖酒店一定要来。哎，其实你今天不用来的，他们针对的是我。哟，来了。哎呀，怎么见面也不打个招呼呀？差点忘了，瘸子站不起来。你这嘴是腌了几年呀？这么入味儿？你现在也只能嘴硬了。对了，你还不知道吧？你的腿其实不是意外。我就用了一点小手段，你爷爷就担心的不得了，特地还留了遗嘱，把公司股份都给我。是你搞的鬼！你笑什么？你就不怕他以后也这么对你？我爸爸可是穆氏的副董，有他给我撑腰，我怕什么？你们无耻啊！真会吃。我们走吧。没事吧？你怎么现在才来啊？我不想去了，咱们走吧。停一下。这不是伊旺吗？怎么成这样了？混得不行啊！对呀，还是小丽混得好，老公都让继承旺将集团了。别理他们，侄媳妇吃龙虾。哦，这下还挺搭的哦。土包子就是土包子啊，连英国的奥龙蓝虾都没见过。快吃吧，这一顿饭呀，抵得上你们1个月的工资。真的假的？这么贵的吗？谭龙不是死过的吗？你们到底有没有文化呀？而且就很稀罕吗？我在我大侄子的餐厅里每天都能吃到。这蓝龙虾没200万只里才有那么1只，你侄子什么身子啊？他能天天吃？他就是慕容壮壮。哼，怎么可能？他一个瘸子怎么可能保他海市首富？嘴巴放干净一点。我都说了，你们惹不起我大侄子。侄媳妇，现在是我们的主场了。你真的是海市首富？旺江的2个亿投资，应该已经取消了。就算你是穆氏的穆总，但穆氏也不是你一个人说了算的。差点把你忘了，你爸明天也有儿子。穆总，您这么多年厌食症终于好了。这饭谁做的？我给你20万，当我的私人厨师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每天开店没时间。再敢缠着我男朋友，可就不止这一巴掌了。你谁啊？我根本就……宝宝，我们赶紧去准备下周的酒会吧。张经理说穆总要来，公司要是再拉我到投资的话，先追求我，我没有答应，还说自己是单身呢。我怎么可能会追他呢？他就是追求我不成，想破坏咱俩的感情。就你这样的，谁看得上啊？也不看看自己配不配，还想抢我男朋友。确实，他陪我女朋友啊，还差个10条街，还得带个弯的，但陪你刚刚好。不是你，你挺自信的。这样吧，下周我有个酒会，你们敢来吗？好啊，一定。走。宝宝，你让他们来干什么？这片商业区可都是穆总的，让他们来酒会丢脸，被穆总嫌弃，他们这店还开得下去吗？你要带我去酒会帮我出气，为什么帮我？我帮你，你来当我的私人厨师，价格不变，还是20万。好吧。我操，
这是把背景是，把肩膀打开。你脸上的法令纹好像加重了。我是因为最近太忙了，压力太大了。谢谢。哦，不看了。换了身衣裳了，就你也配在我面前炫耀啊？就是，宝宝别伤心，让人把他们赶出去就行。我要是走了，你们可别后悔。赶紧走，不然等下我让人赶你们出去可就不好看了。张经理，穆总才来。穆总，穆总，他是穆总。张经理，穆总，对不起，刚刚是我的问题。那个投资，刚刚不是来赶我们走吗？穆总，人是他打的，主意也是他出的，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都是你的错，害我误会人家东东，现在还把责任推到我身上来是吧？张经理，这两人欺负我女朋友，行业内谁敢给他们1分钱投资，就是跟我穆总。儿子，妈妈给你准备了个大惊喜。穆总好。好。穆总，这么久了，别忘还是前女友吧。我要去开门。穆总，您私生子？什么私生子？儿子，我和你爸给你生了个弟弟，我们还要欧都游，你帮我们照顾一下，我们过几年再回来。不是我哪会照顾孩子呀？给他找个保姆，价格不用很好。你好呀，小朋友，今天我来照顾你哦。好。哟，东东，这是你孩子？不是，我是他的保姆。你当年不是专业第一吗？怎么开始当保姆了？哎呀，没关系，我老公在莫氏刚升职了经理，回头我让他给你看看公司还缺不缺保洁。不用了，别客气嘛。我们班的同学现在不是高管就是老板，明天正好同学会，你也来吧，还可以找找工作。好，他去。哼，小朋友，你知不知道刚刚答应了什么？我会帮你的。你今天好听话呀。我这么听话，那你要好好陪我玩。好好好。哎呀，怎么这么多衣服都没洗？还好我带了超能洗衣液，看很干净吧？洗完还有淡淡的薰衣草香呢。以前老有人以为我是喷了香水呢。我也换香香的衣服。我就说我会挑吧。现在举办的艾斯魔力妙洗节活动，特别多的优惠，我还给你抢购了好多。明天帮我办件事儿。没空，我会忙的。怎么会有东东的味道？你衣服上的味道哪来的？明天帮我陪个姐姐去聚会，我就告诉你。哟，东东，今天怎么没带孩子来呢？东东都有孩子了。我不是，他在给人当保姆呢。东东以前可是高材生，怎么可能给人当保姆啊？就是，东东，你看大家多关心你，我昨天还特意让我老公帮你问了，他们公司最近还差个服务员。不过穆氏餐厅的要求有点高，你怕是进去有点困难。我不需要，我还是可以帮你的。今天你给大家当个服务员，我们教教你啊！你可千万别错过这次机会了，服务员可真不好找工作。难道你想一辈子给小孩当保姆吗？我女朋友的事不用你。你谁也来这多管闲事儿？你闭嘴！穆总，你怎么来了？穆总，我不来怎么知道张经理本事那么大，在这欺负我女？穆总，不是，我们只是好朋友，在这开玩笑呢。开玩笑，开玩笑。那你老公升职的消息，也就当我是开玩笑了。穆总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穆总。穆总，穆总，刚刚谢谢你。那我们聊。我不同意。我真不知道我爸怎么想的，非要让我跟一个2人没有见过面的人结婚。叫什么？
文松，等一下，管他高的矮的圆的方的，狠狠教训他一顿。小姐，就是他，我认得到他的车牌。动手，动手！艾德呢？我突然改变主意了，我实在觉得咱们动手实在不太文明。等我进他们公司实习，找个机会，好好给他点颜色看看。穆总，这是超凡集团的经理文松，今天谢谢你的车来接我。应该的，应该的。穆总，楼上请。文总，麻烦您改天再跑一趟吧。不好意思啊。哎，你负责这个项目啊？主管让我负责一部分资料。我正好是这个项目的客户，今晚一起吃饭，我跟你讲讲这个项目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有未婚夫了，不跟别的男人吃饭。我也有个没见过面的未婚妻啊，这也不妨碍我们的事儿啊。请你放尊重一点。好，好，好，尊重是吧？连饭都不吃，项目肯定很快就能做完吧？明天我就要看到项目方案。明天？你要是完成不了，来找我呀，我帮你。不用了，明天方案我给你。尊重是吧？我明天就要看到这个资料。要不是怕连累到我未婚夫，我才不烦。写方案都没法放松，来2颗一打吧。口感清爽，整个人都放松起来了。好好写方案吧。你怎么还在加班？是因为超凡集团项目的那个客户让我把方案明天就给他。这块资料确实很急，也有点难度，我帮你一起弄吧。吃个这个吧。好吃吗？还真写完了，我不满意。你故意的。是又怎么样？只要你点个头，答应跟我在一起，答应你要什么有什么。我夏东东要什么没有？要你给。夏东东，夏氏的夏东东，你就是我未婚妻啊！你早说呀，还用惹出这些事儿？你是？我就是你未婚夫文松。你是我未婚夫，那你看，既然咱们都有婚约在身上了，那晚上别碰我！你在我的公司欺负我的员工不合适吧？穆总，她是我未婚妻。不是，那是我爸喝多了瞎说的。我喜欢的人是他，我要取消婚约。我不同意。我会亲自跟夏主任解释。至于你，以后穆氏旗下任何地方，你别想再拿到合作。穆总，不就是个女人吗？您不能感情用事儿啊！你不想被扔出去的话，现在离开我的公司。你刚刚说喜欢我，是真的？你想是真的吗？嗯，那就是真的。谁给我当儿媳妇，我给他100万。我儿子是个财经。700万呢？700万！阿姨，我可以。你好，穆总，夫人来了，我妈来了，赶紧跑！夫人没来，让你去民政局领证。好，阿姨再见。契约婚。以后我每个月给你20万，帮我依附我妈，还有什么问题吗？没问题，老公。老公，你们真的好好照顾你吧。东东，表姐，刚刚那个坐轮椅的是你老公啊？你老公身体虽然有缺陷，但是你也算是嫁出去了嘛。正好爷爷明天生日，你就把他带来呗。我们都不知道你结婚了，正好让大家都见见。好吧，走吧。你什么时候跟你表妹关系这么好了呀？哼，我是要让他在爷爷的生日宴上把脸都丢光。回来啦，回来吃饭。这都是你买的？对呀，怎么样，好看吧？我看家里什么都缺，冰箱都没有，这怎么能行呢？我不需要。怎么不需要？这是我专门为你选的美的421超薄净味冰箱，这样我们以后做菜就方便多了。快来吃饭吧。好吃吗？还不错。
我爷爷明天生日，你能陪我去吗？可以，礼物我来准备。真的？你来吃这个。爷爷，我们来啦！爷爷，爷爷，这是专门给你买的礼物。东东真是有心呐，知道我喜欢摆弄这些小玩意儿。东东，爷爷过生日，你就送家里边吃剩的2个核桃啊？这是壮壮从古玩市场买的。你老公还能去古玩市场买东西啊？我看要不就砸了吃了，给你老婆补脑。你干什么？这是壮壮给爷爷买的礼物。这么心疼啊？不就2个核桃吗？我买了。你买不起。东东，你老公是不是做久了，喜欢低看人一等的？我老公可是穆氏集团的高管，还买不起你2个核桃吗？给壮壮道歉。我不就开个玩笑嘛，你怎么还急了呀？你拿别人兔子开玩笑啊？给壮壮道歉。你怎么还站起来了？站起来又怎样？我告诉你们，你们完了！我的公司为什么会有你这样？你的公司？壮壮，慕容壮壮，你是穆总？你明天不用来了。那个核桃一个60万，明天理直的记得把钱交给我。爷爷，哎呦，这都是误会，你跟妹夫解释解释。哪有什么误会？这不都是你们自己找的吗？东东，这个孙女婿我很满意，你们好好来，早点让我抱上重孙子。穆总，您到哪儿了？我让人来接你。不用了，我快到了。来了来了，马上到。我帮你拿吧。谢谢啊，谢谢你啊，我请你喝奶茶吧。好，谢谢。奶茶到了。怎么买的这一家？我只喝商场的那家。那家有点太远了，我明天买给你们喝，行吗？夏东东，上班时间你不好好工作就算了，还在这影响我们。你以为谁都跟你一样有时间在这浪费吗？明明是你们还喝奶茶，也不看看自己的牙都黄成什么样子。收拾啊，愣着干嘛？子轩的男朋友是夏东东的前男友。子轩，陆总过来了，准备下资料。好的。这个项目一直都是我在负责，为什么经理叫你啊？就你这副样子，一张口都能把人家穆总吓走，还谈什么项目？哎，又见面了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我准备了一个牧师的项目，但是他们觉得我的牙齿影响形象，只让我准备茶水。等我一下，这个给你。谢谢。糟了，我没有准备茶水。你刚刚买的奶茶就很不错呀。真的吗？这里的数据为什么不用今年的？穆总，虽然数据是旧的，但是更具有代表性。方案是你做的吗？夏东东，你给穆总送的什么东西？赶紧去换成龙井。我觉得奶茶挺好的呀。是你呀。穆总，那我们的合作可以，但负责人必须是东东啊。可以。哎，东东，送你的礼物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有男朋友了。他哪有男朋友？哦，欲擒故纵是吧？哎，张姐，你有夏东东联系方式吗？他东西落我这儿，我给他送过去。哦，晚一点发给你。我把分公司吃完就回来了。哦，对了，我在公司留的是你的电话，如果有人打电话，记得告诉我哦。好，拜拜。穆总，这是今天的行程安排。东东，我知道你就是享受我追你的过程，其实你也是喜欢我，对吧？帮我查一下这个是谁。好。你是说最近老有人在跟踪你？对啊，半夜总有人敲门，然后我从外一看又没有人在。东东，我知道你就是享受我追你的过程，其实你也是喜欢我，对吧？现在让师傅过来。你怎么突然会锁了？你不是老说有人敲门吗？晚上一个人在家很害怕吧？今晚我来找你吃宵夜呀。东东，你先去小米家串去，跟踪你的那个人我来解决。
东东，我给你带点宵夜，开门啊，开门啊，东东。穆总，您怎么在这儿啊？你找我女朋友有什么事儿吗？夏东东是你女朋友啊？我来给她那个送文件啊，对，送文件，那个文件落车里了，我去拿。你多次发信息骚扰你，还跟踪小门，你已经严重影响到她的人身安全。穆总，我错了，恕我鬼迷心窍，您就原谅我这一次吧，好不好？你还是承认。喂，老板，我马上把方案发给你。工作处理好啦？好，我马上吃嘛。赶紧跟我相亲去。我跟你说，今天的小孩子帅得很，人有心思，喜欢他。我饭还没吃呢，而且我有男朋友了，我可不是。你那个网恋面对面去，不靠谱。你今天必须给我去，不然我就在这公司不走了。我也来吃一个。我不想去。我妈说网恋不靠谱，非让我相亲。你放心，我一定搞砸，让她再也不敢给我安排相亲。其实我不喜欢说废话，我出门只做保时捷，我不住500平米以下的房子，而且存款不超过8位数，我们就可以不用谈了。那我应该不用走。我有3个男朋友，你以后不能干涉我们见面。可以啊，你得先让我见见他们。你这人怎么？切尔这个吧，这个对嫂子。你今天敢见我朋友，明天就敢看我银行卡密码，所以我们不合适，再见。宝贝，我姐姐到相亲对象了，明天可以去上班了。喂，帮我收购家公司。给大家介绍一下，新来的总裁孟总。大家好。完了，肯定给我吹水鞋了。穆总，我带您参观一下公司吧。不用，让他带我。夏东东，你休想跟我抢穆总。完了，不是要开除我吧？你嗓子不舒服，可以吃点这个绿箭六喉糖。这款富含罗汉果、金银花和菊花这些草本精华，还有枇杷和柠檬等果味，平衡口感，酸酸甜甜的。平时说话多，嗓子累，可以吃一颗，对嗓子好。怎么样？好吃，没有药味儿，而且不辣嗓子，还很清润。我平时工作和客户交流比较多，我妈也给我备了很多这个。那你有空吗？没空，我马上去工作。你别开除我，别开除我！这里面是穆总送给超凡集团夫人的项链，等会儿那边的人会过来取，千万别碰。送给超凡集团的项链你都敢偷？我没有，你给我的盒子我连打都没打开过。还说没有？项链就在你抽屉里。超凡集团的夫人收到空盒子非常生气，要取消跟公司的合作，给公司造成这么大的损失，怎么赔偿？你居然是这种人，平时我真没看出来。我没有，我不是。我看该赔偿的应该是你，对吧？穆总，是夏东东。我女朋友用得着偷这样一条项链？你女朋友？就算她是你女朋友，也不能证明项链不是她偷的。你自己看，按你说的，造成一次重大事这样的人该怎么办？这样？我会通知公司法务，不留任何。穆总，谢谢你帮我解围，女朋友的事儿我肯定帮你澄清。你就是我的女朋友，你就是我的女朋友，你就是我的那个网恋男友。小宝，洗完了？妈妈。东东，你儿子啊？他几岁？我6岁。我们分手7年，他6岁，他是我的儿子。不是。还真是。我说不是就不是。小宝，我们走。夏东东，真的是你呀？这是你儿子呀？啊，对，我儿子。当年你和壮壮分手，我们都觉得挺可惜的，没想到你现在都有孩子了。他爸爸是谁呀？我自己在带小宝。哎呀，没事儿，就算孩子没有爸爸，还有我们这些叔叔阿姨呢。正好明天同学会，你把孩子带上，让我们大家都看看。我有爸爸。好呀，我把时间地点都发给你，到时候你们一家人一起来。
谁是你爸爸呀？刚刚那个叔叔啊。你不是不喜欢你那个同学夏东东吗？你懂什么？他就是甩了慕容壮壮那个。只要我们帮壮壮教训他，不就更能拿下慕氏的合作了吗？你干嘛？我给小宝带了礼物。不需要。爸爸，小宝。爸爸，明天有个阿姨叫妈妈去聚会，你能来陪我们吗？好，我记得你平时喜欢健身，它里面有5000多节健身课程，平时健身可以跟着它的教程学习，动作错误它还可以提醒纠错。真的会纠正动作呀？爸爸，唱歌。好，这个镜子的唱歌功能也是免费的，只要连上接口，用手机扫一下就可以了，试试。妈妈，唱嘛唱嘛。东西收到了就赶紧走吧，别再来打扰我们。爸爸记得来哦。好，我一定来。我来晚了，不好意思啊。东东来了呀。东东，你真有个这么大的孩子啊？班长，这你就不知道了吧？我们东东虽然有孩子，工作可是一点没耽误。听说最近拿下了好多大单子。能兼顾生活和工作也不容易啊。东东可辛苦了，一个人带孩子，这么久了，连孩子爸爸都不知道是谁。那孩子也太可怜了吧！他工作这么顺利，那孩子该不会是……我有爸爸。小朋友可不能说谎哟。他可没说谎。穆总，您怎么来了？爸爸，他是你儿子？他是我儿子，有什么问题吗？这怎么可能有问题？正好穆总您来了，请您吃个饭。你们话太多了，饭不用吃，合作也不用谈。走吧，我们回家了。穆总，面试的人在路上了。好。你在等人吗？对。你的资料我已经看过了，这是我的资料。如果没什么问题的话，我们结婚吧。结婚？介绍的人说你很着急结婚，正好我也是。我确实需要一个伴侣。走吧。哎，相亲的人还没来吗？那我们现在应该还要上班吧？我也要去上班了，先走啦。哎，穆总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面试的人等你很久了。我来结个婚。哦，对了，我老婆在子公司上班，你看着点，别让她受欺负了。结婚？老婆？妈，夏东东攀上穆氏的穆总了。姐，你们怎么来了？东东啊，你就跟我们回去吧。那不是我家。东东，你别怪妈，当年家里穷，养不活你们姐弟俩，把你送走也是为你好。妈现在年纪大了，你就跟我回去吧。我说了，我只有一个妈妈，你不是。姐，你怎么能这么跟妈说话呢？哎呦，这女儿长大就不要妈呀！我养了一个没良心的白眼狼啊！喂，穆总，夫人出事了。多多，你没事吧？你怎么来了？妈，穆总来了。穆总，您是来找我姐的吗？穆总难道是总公司的总裁？你认识我？之前在酒会上敬过您酒。穆总，您跟我姐都结婚了，那我们就是一家人了。那我们之前合作的事……原来你打的就是这个如意算盘。我告诉你，就算我跟他结婚了，也没人跟你们是一家人。东东，你怎么能这么说话呢？我当年怀你的时候吃了多大的苦啊！生你的时候差点命都没有了。你现在说出这种伤人的话，当初你想拼命生下来的是他，不是我。还有，我不是被你送走，是你把我丢下。要不是我现在的妈妈捡回我，我连命都没了。你今天来找我，不就想让我替他还债吗？还想拉别人下手，门儿都没有。夏东东，你攀上穆总就六亲不认了是吧？这么多年你管过咱妈的死活吗？你不管也就算了，你还想毁我跟穆总的合作？你就这么不想我们过好日子吗？等会儿，我什么时候说要跟你合作？穆总，那个我们都是一家人嘛。这个东东说是就是，东东说不是就不是。如果你还想纠缠，我们公司的法务会跟你耗到底。哦，对了，你们在东东身上要的每一分钱，我会1分不少。对了，好吗？Come break down these walls, don't leave me alone.
这个怎么样？这个不好看，你再选选吧。好吧，我上个厕所。把那个戒指送去。啊？哦，张特助，穆总送你们的。穆总，哎，张特助，我后天订婚，如果穆总赏脸的话，我想求一个跟穆氏合作的机会。可以，合同就在你订婚现场签。好，谢谢，非常感谢，非常感谢。我们先回家吧，下次再来。穆总，他就是您暗恋的那个人。你不打算解释一下吗？夏东东，你以为我们还是一个世界的人？我现在可是要跟穆总，你能不能不要提？所以你连分手都懒得提。要不是朋友告诉我，我都不知道你要结婚了。住嘴！我怎么有你这样的儿子，还敢给东东顶嘴？滚开！别脏了东东的眼。东东啊，阿姨替小伟跟你道歉。你们在一起这么长时间了，是小伟对不起你，在阿姨心里早就把你当女儿了。你们最后没能走到一起，阿姨心里真是很遗憾。阿姨，我知道的，遇见你也是我的幸运。可能是你和小伟没有缘分，阿姨真心希望你能找到一个更好的人，希望你呀开心快乐。阿姨，谢谢。谢什么谢？别的意思是不要为难他的儿子和他的新儿媳，不要在这闹了，免得把他的儿子和新媳妇搅。你这年轻人怎么说话的？我是真的觉得对不起东东。你要真觉得对不起他，会给他转账，会给他买礼物，而不是举着轻飘飘的对不起。你是谁呀？凭什么对我们家的事指指点点的？出去！阿姨，可是您儿子求着我。哎，穆总，您来了也不跟我说一声，合同已经准备好了，您看。不用了。这个合同本来是看在东东的面子上给他的贺礼，现在这个合同已经没有存在的必要了。因为这个戒指是我送给东东的，你还不配戴它。穆总。东东，是小伟对不起你，但是啊，你看在和小伟在一起这么多年的份上，就别让你朋友为难人了。你觉得呢？我就知道，一卖惨，他肯定会答应的。阿姨，我不吃对不起这一套，而且我不觉得他在难为你。当一个艺人有了一个 I 人，我改的都第7版了，就说差点感觉，到底差什么感觉啊？喂，不行，我一定要问出来，还有什么感觉？蛋糕没事儿，慢慢改嘛，别人写的。吃口甜品就好了，没关系。七夕快乐！七夕礼物啊，我的呢？先吃饭吧。我男朋友送了我好大一束玫瑰，照照七夕送你什么？你能不能学学别人家男朋友？自己吃吧。作为艺人，我一直都是主动的那一方，但是主动多了，我也会累。怎么了？你心情不好吗？最近天天加班，脸上老是油油的，还长了痘痘，痘印都留下了好多。你是不是根本就不喜欢我，连话都不跟我说？既然这样，那就分。给你。这是什么？这是送你的欧诗漫七夕礼盒。刚刚怎么不拿给我？外面人太多了，我太紧张了。我接个电话。喂，东东，分手了。怎么突然分手了？他拿我当备胎，就
就是个渣男，只会花言巧语，从来没有实际行动。你不知道我有多羡慕你和壮壮。你羡慕什么？羡慕他从来不主动，还是不哄我？壮壮哪有你说的那么差？他情绪稳定，你遇到问题他会首先想办法帮你解决。好了，我帮你改好了。他虽然不好好是说好周末，听的，别生气了。但关于你的事他都很认真。我们的每一个节日、纪念日，他都会给你认真挑礼物，不会只是一束玫瑰花就把你赶跑。当然，今年七夕我不打扰你们过节了，拜拜。是小周的电话吗？你不是不喜欢我送你的玫瑰花吗？我很喜欢呀。其实我不喜欢在人多的地方送。这是什么？哦，这个是妈爱便签，有12件浪漫的小事儿，我们可以每个月做1件，还有12张兑换券，上面的内容啊随时可以找我兑换。它还有6张心愿卡，你有什么想要的呀？写在上面，我帮你实现愿望。那我现在的心愿就是你帮我准备夜宵，然后陪我去看电影。好。当爱人和恋人相爱，虽然表达爱意的方式不一样，但是我们会慢慢陪伴，慢慢感受彼此的爱。